真心为您把关 ，SUM 里程保证，我承诺。来，今天要介绍的是一台经典好车 Golf。这台 Golf 比较特别啊，大家可以注意到长跟一般的 Golf 不一样，因为 Golf 啊它分很多版本 ，Golf 啊它从比较暴力的 GTI 啊，到一般型的 Golf， 还有它的马力昂加长型的旅行车的。然后这一台啊，它是 Golf Class，Golf Class 呢，它是属于加高版的。其实这一台我们这个我在我手上卖很多，为什么呢？这一台呢，它是属于家用型使用，因为一般会配车的人，他不会用这个加高型的去开快嘛，所以它这个一般来讲车况都还不错，因为就是纯家用型的。啊，这一台蛮极品的，一年只跑10000出头而已，里程保证。现在看到它内装的部分啊。可以看到它方向盘保持的非常的干，非常的新，没什么磨损到，驾驶习惯良好，然后里程数128000多，然后车况很优良，椅子的部分呢稍微有点使用的痕迹，不过因为不影响乘坐性，所以我们就没有再去做冲铁棉花的动作，因为它是完全没有影响到它的乘坐性的。然后天花板的部分有3个置物空间，3个可以收纳 的空间。对家庭客户来讲的话，这个是非常巧妙的设计，这也是改款后才有的设计。如果比较旧型一点的 Golf Plus TDI 是没有这样的配备的。然后我会推荐 TDI 的理由啊，就是说它这个有 1.4 TSI， 然后那个是 1.4 的汽油版。汽油版的税金啊，一年还是12000，11920。然后它这个一年只要多付3000块的税金，15000多。所以说它这个在税金方面其实也没有贵比较多。那换来的是什么呢？比较大的扭力跟比较高的妥善率，因为它这一台啊，它的变速箱的散热是不一样的。1.4 的是属于干式的变速箱，变速箱的散热性会比较差一点。所以妥善率会稍微比较不好一点。然后这一台呢，它柴油款的，它这一台非常适合说，如果说你是要每个礼拜都有出游计划的话，里程数比较多一点的话，其实蛮适合这一台，因为这一台啊，它油耗非常的省，然后再来它变速箱是湿式的变速箱，它的散热也比较好，变速箱不容易出状况。然后这一台，我觉得啊。是目前来讲最好养的欧洲车之一，因为这个在对岸叫大众也卖了非常多，如果说真的有遇到一些比较昂贵的料件的话，其实有时候我们去对岸去掏一下的话都可以省蛮多钱的。 2.0 TDI， 然后轮胎的部分你看这个车主驾驶习惯也蛮良好的，然后轮胎是用米其林的，这代表什么呢？第一个就是轮胎用米其林的，代表说他这个是蛮舍得花的车主。米其林对这种车来讲，因为它算是比较大扭力的，所以其实开快一点的话，它这个就是说它还有个地方要提啊，大家看前座的部分，我会推荐 2.0 的哦，就是说第一个就是气囊的部分都是10颗嘛。但是 2.0 的它是从普通的防滑升级成车身动态稳定系统，然后车身动态稳定为什么要这样做呢？因为其实 Golf 算是还是性能还蛮好的车嘛，所以说它防止打滑的话，其实升级的车身动态稳定系统的话安全性是一个大加分。然后再回到轮胎的部分啊，你看这个车主完全没有在酸的，这轮胎这么新就换车的车贼，但是我们买二手车呢，就是要买这种不是精打细算，单纯年份到就是要换新的二手车才是真的极品。漆面固得很漂亮，有没有？这不是我们买回来再整台再重考的，因为然后我不喜欢买那种整台固很糟的车回来花很多时间去遮掩瑕疵，去遮掩，虽然可以赚比较多但是其实这样子速度也没比较快，所以我是喜欢买这种很漂亮的车。然后其实这种前主人精心照顾的车车况都保持得还不错的。
来，今天的介绍就简单到此为止，谢谢大家。过夜视认证啊，大家给网络搜寻一下，其实有没有认证的话，这个车况会差很多。再来哦，我们的认证是原版件的认证，就是说在这一边都没有瑕疵注记。因为一般其实啊，车子有分60分、90分、100分的车嘛，然后如果说有稍微碰撞到60分的车的话，一样是可以认证过的啦。当然是说如果是双级主结构泡水啊，那个是不及格的车就没办法拿到认证书。然后这一台呢，它是完美无缺的，就是说它外表啊，就是可能就是有擦伤轻微考过漆，但是都维持原版件。所以它整个车身板件没有换过，然后也没有重大的板修过，然后再来底盘的部分，因为车子是这样看的，由外往内看，外面没有的话，通常底盘也会没有，但是也有例外的部分，就是说，例如说有些特殊状况，像底盘骑上安全岛的话，可能底盘就会受伤，所以这边底盘的部分也是很重要的，看说有没有一些重大的伤啊。甚至有一些例如说底盘撞歪了，就是前梁撞歪了，就需要做矫正，然后就是会有一个啊，这种车其实就比较不推荐，除非就是真的预算型的啦，不然我会觉得说其实二手车啊都已经省了一大笔钱了，我们就省麻烦一点，找这种漂亮的车，然后里程数认证书上面都有，然后这边认证书那个认证师，你是认证书是认证师啊，他就是都有来现场拍过照，然后一些机能件都有检查过，都是没有问题的。其实我们的车上也不是说只有我说好就算了，我们也是经由汇丰汽车子公司夜市认证集团来认证车况的这样子。好，刚说到结语，现在又多了两分钟了，偷片场，嘿嘿。好，谢谢大家。今天小侯没有露脸，因为大家真的都忙，小编也在忙，所以我就临时自己拍了一部小短片，谢谢大家，拜拜。实在就是 SUM。